5月20日，关晓彤在某社交平台上晒出自己的学士服毕业照，并且配文称“青春的美好印记”。在照片中，关晓彤穿着一身学士服，打扮青春靓丽，直接素颜出镜，皮肤超白，瞬间吸引住了大家的眼球。除了晒出自己的单人照之外，还晒出了和同学的合照以及班级集体照。作为吃货的关晓彤，还不忘记晒出自己买的美食，喜悦之情溢于言表。有媒体晒出视频，称关晓彤、周也等人补拍毕业照。据悉，北电去年因为疫情没办法办毕业典礼，所以才决定在今天统一返校补拍毕业照。在视频中，大家可以更清晰地看到关晓彤的脸，相比起平时浓妆艳抹的她，这次素面朝天反而更加吸睛，自带青春活力，笑容纯粹简单，身上洋溢着学生气息，仿佛是漫画中走出来的女主角。虽然关晓彤早就成名，是娱乐圈中数一数二的女明星，但在同学面前毫无架子，全程都在被拉着拍合照，和众同学相处十分融洽，可见关晓彤人缘确实不错。果然岁月不饶人，当初的小童星们如今都是娱乐圈中的俊男美女了。